行政院今仔是公布300亿中央扩大租金补贴专案计划执行成果，统计到目前为止已经补助50万户，嘛宣布原本干那要做4年专案，会阁延长到2026年，明年开始要补助到75万户。这申请的流程嘛都简单。 伫寸土寸金的台北市，袂少厝买袂起的学生囡仔，也是上班族，拢会伫咧外口睡厝，按过真贵的租金，互人强要挡袂牢。为了减轻全台湾睡厝的人的负担，行政议会15定案，通过300亿中央扩大租金补贴的专案计划。在这个户数的一个部分呢，我们就建议再扩大到75万户，这样透过这个年龄的一个下修，还有。 现在已经做到了，这个民众呢随到随办，都让民众觉得非常的方便，就不用有太多的负担。就关于租房子的话，会申请啊，可是需要花时间而已。会有新办的专案补贴的计划，是因为申请的件数超过81万户，核定件数超过52万户，达成50万户的目标。未来会扩大到75万户，其中6都申请的状况占全国的8成，台中市申請占2成。 排全台湾的冠军，申請的年紀是18至39歲，超過6成。若是已經成年的中華民國國民，有伫台灣設籍，厝內成員無自用自提，以及符合當地最低生活費的3倍。準講 A 民眾住佇台北市，嘛無其他的家庭成員，年所得是55萬，家庭成員平均每人每個月的所得換算落來，就是45833塊。台北市最低生活費的3倍，安尼就是57039塊，這個民眾對當申請租金補貼。房客也都知道，如果你沒事前跟房東溝通，而貿然去申請的話，明年5月房東收到稅單的時候，恐怕就會秋後算賬，大概就會被房東加租或者是趕出去。民間團體認為，政府的租金補貼政策可望減輕租厝的人經濟壓力。雖然厝卡申請無需要經過厝主的許可，不過要安怎避免政策看會到，煞申請袂到，恐驚也需要其他的配套做法。記者綜合報道。